有朋友问，运动神经元病经常呛咳需要怎么办？其实经常呛咳的患者呢是有一定风险的，是需要注意。咱们平常睡觉的时候尽量不要平躺，因为平躺的时候它特别容易因为口水咽不下去，积攒过多而呛咳而窒息，发生意外。所以尽量的睡觉的时候是要枕头垫高的，20度到25度之间。这样的话呢，防止口水直接呛进去。尽量让患者侧躺，这样的话他有口水的话呢，他可以从口角里流出来，不至于直接呛进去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患者出现吞咽困难了之后，我们平常吃饭的时候要注意一个流程，让他尽量坐起来，不要躺着吃。而且吃之前呢，尽量先让他喝一点点水，这样呢，把他口腔啊、咽部啊湿润湿润，防止有一些这个食物啊粘在咱们咽部，吐不出来也咽不下去。吃之前呢，让他做空的吞咽动作。锻炼锻炼咱们的这个咽部的这些肌肉。我们的食物啊，要尽量给它做成均匀的，不要说有大块的，有小块的，有硬的，有软的，这样它特别容易呛。如果特别稀的，像水这种类的，是最容易呛咳的。这样的时候可以加一些增稠剂，让咱们的食物呢尽量是那种流质均匀的那种食物。还有一呢，就是咱们每次吃完饭之后呢，尽量再喝一点点水。清理它的口腔，别有什么食物残渣留住。还有需要注意的就是咱们吃药，如果是大的药片、药丸或者是胶囊呢，尽量给它掰开碾碎，和在水里边用吸管给它喝，这样可以减少呛咳。然后每次吃完饭之后呢，再做空的吞咽动作，把口腔这边清理干净，按照这个流程来做，可以减少意外的发生。